这可怎么办才好呀？我这脚伤还没好呢，青一块紫一块的，后天还得爬山。你说万一在山里面磕磕碰碰的，把脚给摔断了怎么办呀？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那可说不准。算了，不为难你了，我走还不行吗？求求你了，陪我去嘛。你们看，这就是典型的徽派式设计，以中轴分裂，面阔三间，中为厅堂，两侧为室，字是天井，采光通风，亦有四海归堂吉祥的寓意。没想到这样的老宅还有这么多讲究。你看它的雕工极为精美，号称江南第一雕，真不错。吃饭的时候会有人给我们送上鲜花，放好蜡烛，我呢会找一个合适的时机，在月光下跟左飞表白，你记得助攻我一下啊。啊，我怎么助攻啊？哎呀，你就在旁边喊几句，好浪漫呀，怎么会那么浪漫呀，催左飞接受我就是了。不是，可别可是啦，你那么聪明，我相信你的能力啊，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了啊，就那么定了。谢谢阿姨啊，过来。谢谢阿姨啊。哎，走吧。谢谢。诺图。刚才想了一下，我觉得表白这事儿吧，还是两个人比较浪漫。我一会儿啊，就是你情绪到位了，你就给我一眼神，我就撤，怎么样？小盼，你真好。应该的。那天都快黑了，你说左飞怎么还没回来啊？我刚给微信了，他没回呢。好，那我去找他。
孙主任，就这儿，来来来来，哎，刘总，我呀，来来来，哎，过来呀，来来来来，今天呢，我要隆重的给你们介绍一位贵宾，啊，这个古镇的村主任赵村主任，这个是诺图，小盼，村主任好，小盼你好，哎。今儿什么日子，做了这么隆重一顿晚餐，谁做的？我做的。你是不是猜到了村主任要大驾光临，专门给村主任做了这么一个？这个太好看了，我们这吃饭也不点辣呀。村主任，这您就不知道，在城里这点辣这很普遍，这氛围一般一般。哎，来来来，坐坐坐坐坐，我在这就不合适了吧？哎呀，我还是合适又合适。哎，坐坐坐，快坐。哎，哎哎，坐呀，不是，坐呀。啊啊啊！其实我今天还有一个好消息要向你们宣布，那就是我要为这个村修建一所小学。哎，是，我们村原来有一所小学，结果年久失修，那屋顶都塌了，几十个孩子天天在里边上课，让人提心吊胆的。这个下午碰着左老师。他看到这个情况，我们一聊，他说他要免费给我们这盖一个小学。这谢谢。哎呀，是这样，这个镇上不有好多古建筑吗？我就就地取材，在原有的基础上加以改造，我相信一定能满足学生们的需求。哎，对，一定。哎，你们不觉得？这是一个好消息吗？啊啊啊！对对对，好消息，好消息，好事。哎呀，说真的，诺图，我还真得感谢你。如果没有你的邀请，我就不能认识村主任，也不能在这儿给这孩子们建学校。我也感谢王老师，如果王老师不请你来，我也认识不了左老师，也就没有我这学校了。缘分，缘分啊，缘分，缘分。既然是缘分，今天我们得好好喝两杯，庆祝一下。好好。哎呀，先用我的，我去拿。哦，好，慢慢喝啊。哦。那我也去做两个菜。好。哎，那就添麻烦了。辛苦辛苦辛苦了。来来来，孙主任。缘分啊，来，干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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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喂，小盼呀，我是志伟妈妈。啊，阿姨好。小盼啊，你最近好吗？我最近还行。阿姨，您有事儿吗？哎呀，你看，我冒昧的给你打这个电话，我实在不好意思说出口。志伟爸爸后天要过生日。他这两天总念叨着说要吃个团圆饭。我是想问问你有没有时间，能不能来一趟啊？啊，小盼，我不知道你跟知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知伟这次回来整天都无精打采，你们俩是不是吵架了呀？阿姨，我们，小盼，志伟爸爸下周还要做一次手术，医生说风险很大的，我担心他，所以我想请你来一起给他过个生日。阿姨，您别担心，肯定会没事的啊。后天我肯定去，您放心吧。
于小盼。好，阿姨再见。再见。山里冷，披上点，别感冒了。谢谢。没事吧？没事，接个电话。哦，我想上村里散散步，一起呗。不去了。刚才诺图情绪不是特别好，你有没有注意到？诺图？没有啊，跟村主任后来聊的不是挺好的吗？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吗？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你去吧，回去了。啊，嗯。哎，左飞。嗯。你把这拿着吧，山里冷，我这就回去了。行吧，那你在这儿休息。晚安。晚安。好不容易策划了那么一出，结果却被那个讨厌的村主任给我搅黄了，我能不生气吗？好啦，别郁闷啦。虽然你这次没有告白成功，但是我敢肯定，你在左飞心里这次绝对是加分的。你不觉得这个意外插曲让他特别感动吗？他一直在说谢谢你。但我还是没有你那么乐观。乐观的女孩运气都不会太差，古人云的。那是因为不乐观，根本笑不出来。诺图，我说句话，你别生气哦。虽然你最近不是特别顺利，但是我能感觉到你有变化。以前的你呢，都是为别人而活，现在的你是为自己而活。心态很重要，会越来越好的。听你这么一说，好像还有点道理啊。以前我总是为别人而活，所以常常感到特别沮丧。现在发现，为自己而活的感觉还挺好的。小盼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觉得我可以为他付出一切，并且什么都不带怕的。你之前不是告诉过我吗？人生就是这样。100个不满意，才送一个惊喜。对，所以一定不要灰心，等着自己的惊喜。走吧。兰姐，能不能帮我老公找一个大姐？怎么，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能不能帮我老公找一个每天早上8、9点叫他起床的大姐？啊，怎么回事儿？别提了，我老公啊，当老板10几年了，可是呢，每天都要睡到中午12点才起床。可是他是老板啊，想睡多久就睡多久。前10年这样还可以啊，但是这几年他的生意也不景气，即使早上要开工啊，他还是会睡到12点。哎呀，我一叫他起床吧，他还对我发脾气。哎，我不是记得你们是跟婆婆住在一起的吗？叫他妈叫他呀。
她跟她妈也吵架呀，我婆婆啊都被她气走了好几次呢。她这脾气，谁都改不了，时间都浪费在睡觉上面了。所以呢，我就想找一个大姐，嗯，什么都不会干也没关系，最重要就是凶悍一点。行，我给你记着，凶悍一点的，保证叫醒你老公，好吧？嗯，谢谢兰姐，那就麻烦兰姐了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好，送一下。哎呀，妈咪啊，你说说，现在这些人真的是难伺候啊！嘟嘟来电话了，要不要接啊？不接。真不接啊？不接。怎么啦？这个嘟嘟。一定又是被渣男友放鸽子找我去顶班，哼！我这回不但不去，哎，我长骨气了，我连接都不接。听小半说，不是你喜欢嘟嘟吗？既然喜欢了，就大大追呀！你干嘛呢你？哎呀，好了，就不要管闲事了，好好跟林桑谈恋爱嘛。这个嘟嘟没救了，他根本就不喜欢我，就喜欢那个渣男骗子，我看他迟早要倒霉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去忙了。这傻孩子。又怎么了？啊？我恢复自由了。怎么回事啊？嗯，小金又给王一阳找了一个固定的司机，我解脱了。从现在开始啊，咱们俩就可以全身心的。行啊，美的很，谁愿意天天跟你在一起啊？那换就说吧，啊，我每天。来中介所免费帮忙，您愿意吗？不愿意。妹妹呀，愿意不愿意？啊，要愿意不愿意？愿意。啊？又有事儿啊？好吧，天天有事。亲爱的，哎呀，你不是说你不来了吗？我这不是想给你个惊喜吗？上次爽约太对不起了，我是特意过来跟你道歉的。那你打算怎么跟我道歉啊？滨江大道新开了一家店，不错，我请你去那儿吃吧。好吧，给你这个机会。我跟你说，我这两天都可想你。我也好想你，亲爱的，我跟你在一起的每一天都觉得很快乐。写诗呢？实话实说。哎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什么？还差20万？这点小事你自己不能解决吗？我现在外边有很重要的事不能过来，你自己想办法。怎么了？你那边没什么事儿吧？我这个助理啊，真是的，有个项目资金叫后殿才能到，现在呢还差20万，这点小事都解决不了，你甭管他，咱和咱们谈。喂，什么？钱拿不出来？那你叫我怎么办啊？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的钱都拿去抵押了。想想办法吧。也是麻烦，本来应该到账的钱啊，不是延期呢就卡死了。你要是实在需要，我这儿有20万。嘟嘟，我怎么能拿你的钱呢？跟我还客气什么呀？只要你需要，我就可以借给你。那我也不能用你的钱。你再跟我这么客气，你就是拿我当外人，我就生气了。嘟嘟，你总是对我这么好。不过你要借我周转钱也行，我最多一个月还你。
利息呢？还是按照？不用利息，跟你说过了，还是上次那一账号是吧？那我一会儿就把那20万打给你，这也是我全部加点。谢谢亲爱的，你总是对我这么好，我爱你。今天不光喝了香油，嘴巴还抹蜜了。嗯。是小盼吗？哦，我是芷苇的爸爸。周叔叔好。是这样，明天是我的生日，你能来吗？嗯，上次阿姨跟我说了，我答应她会去的，您放心吧，周叔叔。啊，那好那好，那明天我们等你啊。那你早点休息。好，就这样。要去哪儿啊？没什么，你去洗澡吧。我都听见了，周，是不是周志伟又花言巧语？不是，是他爸。他爸？哎，他爸上个月刚做完换脉手术，身体刚有点恢复，这又赶上60大寿，想让我去跟他们一起过。那你就答应了，那怎么办呀？他爸身体刚好转，我总不能现在刺激他说我们分手了吧？而且，叔叔阿姨一直都对我挺好的。你呀，就是太善良。嗯，你知道上次我去朱家角，无意中跟阿姨说我喜欢吃那儿的笋干，她一直都放在心上，这次特意给我晒了5斤，等着我去拿。这一点小事就把你感动成这样啊？小盼，你就是小时候缺乏母爱，是一点鸡毛蒜皮的小事你就会超感动。不懂，我觉得这次我还是得去。但是你放心吧，我不会跟他和好的。哎，有一点啊，你不许把这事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我爸，知道吗？好好，我去洗澡了。叔叔，我跟你说啊，小盼明天要去朱家角。嘘，你小声点儿。你可千万千万别跟小盼说是我说的啊！啊，好，给左飞也发一个。喂，左飞，最新通报，小盼明天要去朱家角，给朱志伟他爸过生日，收到回复。不让他告诉我，他就不告诉我呀。你干的好事儿，小盼，这是给你明天戴的围巾，怕你感冒；这是给你戴的风扇，怕你中暑。我感冒第一个传染你。不不，你先告诉我，啊，你为什么偷偷摸摸的，不跟我打声招呼，你就要去朱家角？朱家角啊？为什么？你是不是要想跟他复？哎呀，我不会跟他复，你放心吧。你说好了，啊，不管发生什么，咱们不跟他复，好吧？复，我知道了。无论什么情况，你要把持住，闺女。咱们干什么非他不？我答应你，好不好？都快10点了，你看看表，赶紧回去睡觉去吧。那，哎，不对呀。我跟多多说好了啊，今天我就在这忍一宿啊，明天我送你去，啊。哎，别看我，这当爸的要送女儿去朱家角，合情合理，无法拒绝。哎呀呀，你干什么呀？哎，你，多多，你借叔叔一被单就行，啊。你敢？那怎么？你给我站住！哎呀，你不许！
我怎么不去啊？你自己看看，你这哪有你的位置？你告诉我来。我随便，这不就挺好啊？这多长啊？你头个脚，你伸得开吗？没问题，这倒退20年，我靠着电，只要我困了，不靠着电杆子我也照样睡。倒退20年，那会儿你多大？现在你多大？你心里没点数吗？不大，我真不大。你看我一躺一睡，你看我这是没问题的。你看，是不是正好啊？挺好的。你走不走？我不走。你走不走？我真不走。你不走是不是？你不走我走，我现在就去输下去。我走行吗？我走我，哎呀，你是，不，咱说好了啊，明天一早我来接你，啊，我送你去。行，明天早再说，啊。啊，好，你现在说好。好，明天早上啊。啊，好了，快回去睡觉。明天早上接你啊。你怎么来了？等你半天了，今天天气不好，我送你吧。你知道我要去哪儿吗？我正好去青浦那边办点事儿，顺路。
就是嘟嘟告诉你的吧？啊。其实，哎，什么都不要说了，做你自己该做的事儿，啊，来。不上车，来。要吃了。哎呀，整天吃这中药，我现在啊，毛囊里都是中药味儿。哎，这一早啊，饭也不吃，药也不吃，就为了早点把你接回来。做父母的都这样，我爸现在还把我当十几岁小女生呢，恨不得过马路都牵着我的手。叔叔，来，我帮您吹吹。哎，我给您数着数，一二三，您看能捏着鼻子一口气把它灌了。你还真把我当小孩了。哇，叔叔，我这还没数数呢，你就灌下去了。知伟怎么还没回来呀？没准儿啊，到弟弟摘菜去了。哦，小盼啊，你就别跟着忙活了，让你阿姨一个人弄吧。对呀，歇会儿吧。没事儿，我这闲着也是闲着，给阿姨搭把手。叔叔，进去休息一会儿吧。哎，好吧。回来了，小盼，什么时候来的呀？刚到。我说小盼会来吧。我一直跟我爸妈说你很忙，不让他们吵着你，怎么又给人打电话把人给叫来了？叔叔过生日这么高兴的事儿，我肯定再忙也要来啊。儿子，菜都准备差不多了，我一下锅就可以吃饭了。行，那我把菜先放这儿了，我去洗个手，先收拾一下。他每次回来都这样，忙里忙外的，就好像要不多做点事情啊，就对不住我们老两口似的。是，他孝顺。嗯，是啊。来来来，吃。你也吃。好。多吃点，都是家常菜。谢谢阿姨。小盼，你跑过来帮我过生日，我非常高兴。看着你们两个和和美美的，我心里这块石头也落了地。志伟啊，我和你妈商量，趁你们俩这次回来，
干脆就把办事的日子定下来吧。爸，这个事儿咱……你听我说，我已经活到这把岁数，该经历的也都经历了。我能有你这样的儿子，其实我对我这辈子还是挺满意的。说实话，我不怕死，我最大的愿望就是看着你们都好好的。叔叔，您别这么说，您身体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哎，吃饭吧。吃饭啊！对对对，现在还有你这么好的女朋友啊，就是老天开眼了。阿姨，我没您说的那么好。那我也说两句，这次回来能看到二老这么开心，我也特别开心。叔叔，您一定要放平心态，您的病才能早日康复。那我代之伟祝你们健康长寿，幸福快乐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一起敬二老一杯吧。来，来，来，谢谢谢谢。小盼啊，好不容易来一次，多住几天啊。啊，人家还有自己的事儿呢。吃完饭我送你回家。小盼，阿姨有好多话要跟你说。你看你叔叔今天多高兴啊，你就让他多高兴几天吧。啊，哎，小盼，我看你还是住一晚上吧。哎，跟你阿姨也聊聊天儿。嗯，行，你们别劝我了，我住就是了。怎么了，嘟嘟？吃饭，又是顶夜雨的班吧？我就不明白了，凭什么呀？啊，当完小盼的备胎，还得当你的备胎？告诉你啊，我现在长骨气了，坚决不去。三天没吃饭呀，你悠着点，别噎死。化愤怒为食量，叫你来吃饭是给你面子，你还愤怒。来，
老九，嘟嘟啊，说正经的啊，你看你哪里都好啊，又能干又漂亮，啥都不缺，就是缺个心眼。所以我不明白你喜欢那个骗子哪里啊。叶雨他不是骗子，他就是忙。行啊，那我劳烦你呢，去查查那些被骗的案例啊，看一看那些被骗的手册，所有的骗子金融男他都是这个样子的啊。他们号称自己全世界最忙，为的是什么呀？嗯，他们都是在逢场作戏啊，故作姿态，吊你胃口呢。少说两句能死啊。喝酒。哦，干了啊。服务员，再要一单。